色诱十一名重庆高官的赵红霞被重庆市检察院某分院以敲诈勒索罪批准逮捕，但民间却称她为反腐奇女子，要求给她记大功、发奖章，甚至推举她做政协委员。请看报道。 去年11月20号，重庆官员的不雅视频开始在网上传播。仅仅63小时后，时任重庆市北碚区委书记雷政富就被免职。今年1月24号，又有包括重庆九龙坡区委书记、重庆市地产集团董事长在内的10名党政高官都因不雅视频被免职。最近还爆出不雅视频的当事女子赵红霞，在去年11月25号。 立即被重庆当局刑事拘留，于12月31号以敲诈勒索罪批准逮捕。但民间则把赵红霞捧为反腐英雄、反腐功臣，有人提议她为2013感动中国人物、中国脊梁、山城第一名媛、全国反腐创先争优先进个人等说法，甚至有人认为赵红霞应成为重庆市或全国政协委员。更有趣的是，有人为她写了新史记《赵红霞列传》。 我觉得他也是一个受害者，从他来说，对整个的事情的后果怎么样，他实际上并没有预测，而且他也是被人利用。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说给他怎么个定罪，我觉得也很不合适。当然，把他作为英雄，这个我觉得也不合适。赵红霞的辩护律师表示，越来越多线索表明，赵红霞在重庆银冠视频案以及所谓的永煌集团老板敲诈勒索案中。 纯属是被胁迫的工具和受害者。其实，据公开信息显示，2009年重庆警方侦破此案后，警方并没有对性爱视频的党政官员询问和追责，就封存了此案。直到雷政富不雅视频曝光，不雅视频案第一曝光人朱瑞峰1月26号在微博说，重庆方面免掉了10位官员，其实是在掩盖。 他们再次成功把公安部门以查证涉及淫乱视频官员的证据全部毁掉了。重庆警方于1月27号晚试图到朱瑞峰北京家中进行约谈，他不得不连发5条微博求助。朱瑞峰在29号接受新华社采访表示，警方的目标是让他供出不雅视频的线人，因为新闻线人向我提供了重庆警方的销毁卷宗、保护贪官的重要线索，让他们恼羞成怒。 他表示，还有更多高官视频级别比雷政富还要高。赵红霞他的这个事件，不管他们主观意图如何，客观上是有利于反腐。现在这些银官都没有被法治处理，倒把他们这些客观上推进了反腐的人先绳之以法，这个有点就帮这些银官复仇的意思了。这就是打击反腐。 说明了现在的当局并非真正的要反腐。朱建国指出，这些淫官不是因为赵红霞才去贪淫，只是赵红霞暴露了他们，所以他们恨他，要严打他。如果这个社会很公平，赵红霞能够通过正当管道享受与那些红二代一样的公平机会，他不会走这一步。 文学博士刘开明表示，目前中国腐败达到了前所未有的程度，很多官员有很多户口、房子和金钱，普通民众对腐败是深恶痛绝，但无能为力。所以，谁有办法能把腐败官员挖出来，大家都会尊他为英雄。刘开明认为，这反映了官民之间的对立。 近年来，中国大陆官民矛盾很深，民间把杀警察的杨家称为英雄，把《五联报》江西抚州政府场所的钱明琦说成英雄，也就不奇怪了。